OK，好了吗？嗯，大家好，我是按摩人。我呢在常年观察这个动漫画以及小说，还有咨询过朋友之后，有发现有些作品呢，它会描述这个气，也就是功夫上的那个气，然后魔力、魔法，还有这个超能力上面的这些情节描述或现象。但是我进一步的发现，他们除了描述这些现象以外，很少提出说这三者中间的联系性的原理，能够说让气跟魔力跟超能力能够同时存在的一个解释。那就算有解释了，也没办法说给一个共通性的基础，说气跟魔力可以换，那魔力跟超能力也可以换，那气跟超能力也可以换的一种机制或理论或说法。那在同样我自己的想法、观察以及咨询过朋友之后，也发现确实没有存在这样子有给出一个共通性，然后甚至有哲学上说得通，有哲学角度、有哲学思维的这样子的一个理论跟结构下去，同时涵括了气、魔力、超能力这三个奇异度比较大的现象。所以我自己有思考自己的一个体系，现在就要跟大家分享。那先跟大家讲的是说，我跟朋友甚至去问过网络上的人，说同时存在了气、魔力、超能力这三者的作品，以及解释这三者的理论。那我现在就来提出这些作品跟理论有哪些。在那个起点的这些小说啊，中文小说，我根据我朋友所提供的资讯，就是网游类、无限类比较会遇到三种都会有。那基本上这三种气跟魔力跟超能力，在小说里面会分成，这个气跟魔力是同一种，但东西方名字不一样，就可能东方叫气，西方叫魔力这样子，但其实是同一种东西。那第二个是气是正道，魔力是魔道这样子。然后他们对这种能力的这个解释有天赋论、后天修行论跟天地灵气的影响。那这是讲气跟魔力的部分。那超能力比较多的设定是大道的碎片，还有法则的部分运用。那还有一种是意识、灵魂力强度的说法。那只要意识或灵魂够强大，知道操作模式，那就都能够使用。然后下列是比较个别的作品，以上讲的是比较种类这样子，就起点中文小说的这些会有的设定。其中一个作品是《魔法禁书目录》，有 AIN 扩散立场。那这个 AIN 扩散立场呢，就是都市学园里面人体上面资料的毒素，跟一种他们无意识的行为集这样子，就无意识行为行动集合起来的一种
集合这样子。那骇客任务是用程式码来解释，然后它又程式码装载的是母体这样子，但它里面缺乏了对魔法的叙述。还有一个是漫威宇宙，漫威宇宙里面有生命能量跟宇宙能量，然后有暗示它所共通的是量子领域，然后是魔法科的劣等生，它是用响指跟魔法演算领域来去解释这3种能力，然后猎人是用念能力，也就是生命能量来去解释，然后悠久持有者，他并没有统合性的叙述，他3个都有讲到，但是没有说3个可以使用并且共通的原理是什么。他只说气就是自己身上的生命能量，魔力是从外界汲取的自然能量，那超能力目前只有对现象的摹写这样子。然后一个是龙与地下城，它也是一样的，就是有缺乏统合性的叙述。它的魔力是由构造世界留下的多余的残余活性能量所组成的，它的本质是魔术，然后它的各种庞大的技能就只存在现象的摹写，没有说有一些共通的基础这样。然后另外一个是 SCP 基金会，那跟上面一样，它就没有统合性的叙述，它对于超乎于一般人跟社会组织能力所能管控的事物，就只存在于现象描写。那钢炼，也就钢之炼金术师，它是缺乏了超能力的叙述跟涵括这样子，所以就有点被我排除在这个名单里面。但是因为在网络上讨论的时候有人提起来，所以我也顺便讲一下。然后它里面的这个根源的这个门的概念，其实也就只是卡巴拉跟魔法体系之下的附庸。那中华文化它一样，它就是没有超能力的叙述跟涵括，所以被排除掉了。它有的就是针对医药、气、魔力提出一种阴阳五行的这个体系的解释。然后网络上我问的时候，还有人提到了奥数神作这个作品，但它一样的缺乏了超能力甚至气的叙述，那所以就被我排除在外。但我有列出来，但是就是我没有认为说他有把这3者都描述进去。那现在开始，来讲说我自己认为跟架构的这个气、魔力、超能力能够相安无事、共处一室，然后甚至能够共通互通的一个基础架构这样子。就我套用亚里士多德形而上学的概念，把这个世界或把作品当中世界人事物的构成分成了质料跟形式。质料就是我们实际摸得到的、碰得到、观察得到的这些东西，我可以影响它，它可以影响我，可以彼此互相在物理层面上、实质层面上互相影响的，这叫做质料。那那种形式，就我们可以想得到，并且间接观察得到的这个人事物以及世界的运行的法则，比如说牛顿3大运动定律，它就属于形式的一种，它规定了物质它运动在介观状态底下的方式会呈现的面貌。那但是讲到宏观跟微观，
可能就有点失准。比如说讲到黑洞干嘛的，牛顿力学就比较难去描述黑洞这种具有奇异点性质的特异天体。那甚至微观量子力学这个原子、分子，甚至夸克、费米子、玻色子等等量子的行为，牛顿力学也比较难以去描述它，这样子就有失准之嫌。但是量子力学、微观的量子力学以及宏观的天体物理学，甚至相对论这种理论概念的形式，又可以去规定这种分别规定它的这个宏观跟微观，甚至牛顿运动定律可以规定介观这样。那这就是或者是我们人类所认定的，就是辱不可杀人之类的这种道德法则，也被认为是一种形式的状态。那当你把这种东西归纳为哲学上的质料跟形式的时候，我们就有办法用哲学的语言、哲学的角度、哲学的观感来去探讨，当气与魔力与超能力被规划为质料跟形式之后，我们怎么去看待它、讨论它、分析它，甚至融合它。那这目前是有的这一阶段。那再怎么去讲说这个质料跟形式，怎么去把气、魔力、超能力再归类为质料跟形式呢？那就是说，气它是一种在质料上面运作，并且影响它运作的这个状况轨迹的一种方式、一种方法、一种作用力，所以它比较偏属于质料的性质，它是属于控制、治愈质料的一种方式，或你可以说它就是一种质料的形制。那魔力呢？魔法呢？它比较属于控制抽象虚构，比如说牛顿运动定律，你要把一个丢过来的铅球把它偏转，这就是属于魔法魔力的范围。你去扭转、去改变、去试图去影响它运作轨迹的，是一种形式上改变它、影响它的一种方式方法。所以魔法魔力就偏向形式上面的这个运作范畴，气就是质料。那超能力又算什么呢？超能力比如说念动能力，把东西移动来移动过去，甚至浮空，那这个属于比较偏向控制质料、控制物体本身。你要是物体才能够被它操控控制，那这就偏向质料。但如果你说是 ESP 或者是这个心灵感应能力，是比较偏向抽象的、心灵的，甚至一种道德指标性的、心理性的东西，它就偏向形式。那所以它就属于操控形式的这种方式作为范畴。那它同时跨足这两者，那端看你这个超能力的这个运作方式。比如说像金刚狼，它伸出这个爪子，那它就是属于这种质料性的这个超能力。但是它身体之所以能够伸出爪子，是因为它有再生能力，它控制了这个再生能力，身体上再生能力，就爪子收回去以后，皮肤骨头又愈合回来这样子，那也是属于身体上肉体上的这个治愈能力、愈合能力的话，它也是质料的能力。所以像金刚狼这种就比较偏向质料的形式。
可是像秦葛雷这样子，你就想什么就能什么，你甚至把 X 教授分解掉的这种比较虚构性、抽象性的能力，它就是形式上比较偏形式的超能力的样子。那看你超能力的性质或范畴是属于哪种，那就比较偏向哪一种，但基本上还是可以列解为质料跟形式。那都已经讲到质料跟形式了，我们要怎么样再去把这个质料跟形式再去做一个共通的架构或语言出来说，让我们能够把它们融合性的，或者是有一个共同基础性的去对待它、探讨它、分析它，那就是我们这时候因为在讲哲学，所以可以直接套用道家的哲学。道家《道德经》里面有一句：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那这个一呢，就可以当作是他们完全可以共通的一个基础。然后，那这个一是什么？一，我们可以把它当作是一种气，或一种你称它什么，拿它什么名称来称呼它的，就是一种所有人事物甚至世界本身不同，或甚至不同世界本身所共通的一种最基本的单元跟单位，这叫做一，可以把它当成是一种气这样子。那它这个一是世界所有人事物共通的这个单元，在列解为一跟零，或阴跟阳，或这种二元对立的东西的时候，它就变成了二。那这个一也就可以当作是，如果有讲到把二是这个二是二进位、二位元的话呢，二位元一跟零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假设这个一就是磁碟空间或放资料格式的这个任何的储存空间，可以是量子电脑的量子本身，或者是半导体电脑的晶体本身。怎么了？18分啊！18分了。对啊。哦，很没默契耶，这边要剪掉。然后那由一个一共通的一升到二，二再升到三，那一是共通的，二是二位元或者是二元对立的，三就是两个二元对立的物体、物质或人事物或性质中间，或甚至世界中间所互相联系的一种联系性。就比如说黑跟白中间联系的，你可以说它是灰，也可以说是色彩彩色，但就有别于黑跟白两个性质以外的不同类型、不同样态，但同一个属性类型的这个状态资料格式。那所以以这个资料宇宙论，就是说我们把整个套用骇客任务的世界观，用程式码或母体的这个观点，我们都身处在虚拟世界当中的观点，那我们都是一种资料格式，都是一跟零的资料构成的话，那这个三就是这个不同种的资料本身的样子。就是这些构成这些资料上的标签之类的，就是这些联系性这样子，由二元对立所产生的联系性，这三这样子。那这个三，因为已经有多种的分类，
多种的样态，这三种互相互动的过程当中，就产生了所谓的万物，就所有的我们现在看得到、感觉得到，甚至想得到的任何人事物、世界样态这样子。那因此，我们呢就可以来说，由这个一共同这个基本单位一所构成的这个世界人事物或作品世界观，是可以达到说你更改这个标签、质料或形式的标签，因为你都是由一构成的，不管这个形式，或质料，你都是由一构成的。那你只要更改这个形式跟质料上面的标签，就是他说一构成，但是它标签不同，所以会有形式跟质料，还有不同种东西之间的差别，都是因为标签的不同。那你更改标签，它就可以从 A 物变成 B 物，有这样子魔法般的效果，甚至有这种气一般，你更改你这个拳头的数值，你甚至更改墙壁的数值，拳头去打墙壁就可以爆破墙壁，这样的效果，这样气的效果。然后超能力也是，你去把你拳头的标签更改为金属或什么强力的存在，然后你或甚至墙壁是比你拳头更弱的性的存在的标签，你一样一拳打下去有爆破墙壁的超能力的效果这样子。那你只要有更改标签的这个能力，就可以导致这三种能力的互相变换，在同一个根基根底底下，可以互相切换变换，有一个共通的基础。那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那可是别忘了，《道德经》里面，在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之前，还有一个道生一的描述。其实整句就应该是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那讲了一二三，什么是道呢？什么是更根本的道呢？那就是这个放置我们所有这些人事物世界资料的这些磁碟空间以外，因为一已经是磁碟空间了，那比这个磁碟空间更大的架构是什么呢？就是电脑本身。不管这个电脑是量子电脑，或者是我们现在有的半导体电脑，或甚至以后可能会有的